Hello， 开始拍摄了。这是那个哪一间？上外卤味东城鸭头。买这些多少钱了、啊？哇、哦，这很亮很多嘞！我昨天有吃，觉得还不错，80块。它卤汁蒜很有味道，甜甜咸咸的，这种是有卤进去的，这蒜蛮多的。跟昨天吃的是一样，昨天吃的感觉更烫更好吃，中场休息一下。啊，这量串真的蛮多了，还蛮不错。那卤汁也不错吃。热腾腾的，不是好吃啊！要现买现吃。没有算热腾腾的，昨天更烫。他每家都有卤进去的，可量算蛮多的，你看一下。这山外卤味嘛，这种比较传统，可是没有那个酸菜啊。那蒜有点干的，只是它没有汁的那种卤味，可是它中区都蛮湿润的。昨天吃到那个卤味，觉得好吃哦，因为很久没有吃到这么好吃的卤味，在金门啊。因为卤味的卤汁啊，因人而异啊，像这卤汁我蛮喜欢的。而且甜不辣豆干，尤其米雪，米雪最难处理的。有些米雪处理不好，没有味道。我先啊，阿妈买茶叶蛋来给你们吃。来，可以啊。茶叶蛋在这边。不叫不。来人啊！拿去啊。超方便的。哦，超方便的。OK。算处理很棒啊！我等一下继续做，看做到几点，至少要10点半以上。因为现在白天太阳太短了，没有延长时间，晚上做真的赚不了什么钱。真的是真的蛮好吃的，想留一点，等一下晚餐，就当宵夜了。这个蒜很好吃的，讲真的，山外卤味，你看这色泽啊，然后湿润感，整体的表现都不错，真的蛮需要这么好吃的卤味。OK， 好了。那明天结束了，拜拜，再见。